本周特征：曾经沧海难为水，除却巫山不是云。取自花丛懒回顾，半缘修道半缘君。本周冲忌：周一冲羊，周二冲猴，周三冲鸡，周四冲狗，周五冲猪，周六冲鼠，周日冲牛。本周忠告：本周蛇鼠羊要特别谨慎，因为小人、漏财、烂桃花本周跟随你。特别提醒：凡受到冲忌属相，当日要谨慎，比如周一冲羊，属羊者当天不适合做重要事情。本周鸿运榜官运最旺，属鸡财运最旺，属马桃花最旺，属虎本周黑运榜小人闪现，属蛇漏财最多，属鼠桃花最差，属羊属鼠综合运程 ,3.6 分事业成功 ,4.0 分感情婚姻 ,4.0 分财运指数 ,3.2 分健康指数 ,4.0 分官运。本周遭遇小人事业运势，小人捣鬼，正财偏财破财漏财，情感婚姻不可，名状投资买卖依然不可，健康还是旧病复发。本周幸运数字27，本周幸运颜色红色，本周幸运方位南方，本周贵人属羊，本周小人属鼠，打小人当务之急属牛，综合运程 4.3 分事业成功 ,4.2 分感情婚姻 ,4.3 分财运指数 ,4.3 分健康指数 ,4.3 分官运。本周马马虎虎，事业运势按部就班，正财上可偏财一般，投资买卖悠着点儿，情感婚姻随波逐流，健康谨慎肠胃不适。本周幸运数字16，本周幸运颜色蓝色，本周幸运方位北方，本周贵人属虎，本周小人属马，还是建议本周吃素。属虎综合运程 4.8 分事业成功 ,4.8 分感情婚姻 ,4.9 分财运指数 ,4.6 分健康指数 ,4.8 分官运。本周好事多多，事业运势喜笑颜开，情缘桃花你浓我浓，正财不错，偏财也可，投资买卖可是一把，健康注意家中老小。本周幸运数字38，本周幸运颜色绿色，本周幸运方位东方，本周贵人属猪，本周小人属鸡。正博士提醒淡定属兔，综合运程 4.3 分事业成功 ,4.3 分感情婚姻 ,4.4 分财运指数 ,4.3 分健康指数 ,4.4 分官运。本周依然平安，事业运势相对顺利，情感婚恋略有提升，正财上可偏财也可，投资买卖小事一把，健康谨慎旧病复发。本周幸运数字49，本周幸运颜色白色，本周幸运方位西方，本周贵人属狗，本周小人属龙，注意保养身体哦。属龙综合运程 4.2 分事业成功 ,4.3 分感情婚姻 ,4.0 分财运指数 ,4.2 分健康指数 ,4.3 分官运。本周基本正常，事业运势马马虎虎，情感婚恋略有提升，正财上可偏财，谨慎投资买卖看看再说，健康注意头疼脑热。本周幸运数字50，本周幸运颜色黄色，本周幸运方位东北，本周贵人属鸡，本周小人属羊，冲太岁还要调理。属蛇综合运程 4.0 分事业成功 ,4.1 分感情婚姻 ,4.3 分财运指数 ,4.0 分健康指数 ,4.1 分官运。本周略有不足，事业运势马马虎虎，正财漏财偏财破财，投资买卖断然不可，情缘婚姻小心谨慎，健康注意运动受伤。本周幸运数字38，本周幸运颜色绿色，本周幸运方位东方，本周贵人属蛇，本周小人属猴。正博士提醒调理属马，综合运程 4.9 分事业成功 ,4.9 分感情婚姻 ,4.5 分财运指数 ,4.9 分健康指数 ,4.8 分官运。本周紫气东来，事业运势事半功倍，情缘桃花比较乐观，正财大旺，偏财开心，投资买卖抓住机会，健康警惕伤风中暑。本周幸运数字49，本周幸运颜色白色，本周幸运方位西方，本周贵人属兔，本周小人属马。正博士提醒淡定属羊，综合运程 3.9 分事业成功 ,4.0 分感情婚姻 ,3.6 分财运指数 ,4.1 分健康指数 ,4.1 分官运。本周雾霾来袭，事业运势
是被公办婚姻情缘遭遇意外正财偏财马马虎虎投资买卖看看再说健康注意情绪问题。本周幸运数字一六本周幸运颜色灰色本周幸运方位北方本周贵人属鼠本周小人属龙正博士提醒调理属猴综合运程 4.3 分事业成功 4.4 分感情婚姻 4.4 分财运指数 4.3 分健康指数 4.2 分官运本周略有不足事业运势小人捣鬼正财一般偏财不可投资买卖等待时机情感桃花基本如常健康谨慎心血管病本周幸运数字27本周幸运颜色紫色本周幸运方位南方本周贵人属虎本周小人属猴郑博士提醒化解属鸡综合运程 4.9 分事业成功 4.9 分感情婚姻 4.6 分财运指数 4.7 分健康指数 4.7 分官运本周喜笑颜开事业运势一冲而上情缘婚姻满意不错正财不错偏财也行投资买卖看准及投健康注意旧病问题本周幸运数字一六本周幸运颜色蓝色本周幸运方位北方本周贵人属鸡本周小人属牛小心高处不胜寒属狗综合运程 4.3 分事业成功 4.3 分感情婚姻 4.3 分财运指数 4.3 分健康指数 4.4 分官运本周云开雾散事业运势还在爬升情缘桃花正常状态正财尚可偏财一般投资买卖不得盲目健康谨慎睡眠问题本周幸运数字27本周幸运颜色红色本周幸运方位南方本周贵人属狗本周小人属羊本命年调理莫忘记属猪综合运程 4.4 分事业成功 4.4 分感情婚姻 4.4 分财运指数 4.4 分健康指数4.5 分官运本周依然不错事业运势节节攀升正财偏财均有收获桃花情缘可喜可贺投资买卖小事一把健康注意肠胃不适本周幸运数字一六本周幸运颜色灰色本周幸运方位北方本周贵人属虎本周小人属鸡作者微信 W99797